孙敬，事到如今，还不弃械投降？哼！走。如今潼关已破，你败局已定。只要你放了太孙，我不杀你。你爹当日匍匐在我脚下求饶，若不是装死逃了过去，哪轮得到他在京中做伪帝啊？今日太孙在我手上，我才是天下正统。凭你小儿一句话，就想让我给你太孙？那你想要如何？哼！你和你的兵马即刻退出潼关，叫京中的伪帝写下诏书，昭告天下，自己得位不正，将大位归还于太孙。如今这关内的战局，你好像没有与我商谈的实力。哼！来，倪妮，这孩子才是先太子留下的唯一血脉，在你们李家，他才是嫡系正统。若是今日被杀了，你在天下人面前该如何交代？你那个伪帝父亲，在天下人面前又该如何交代？不要管我！杀了孙贼，还天下太平！杀了他！孙敬，你一代枭雄，如今竟拿个小儿做挡箭牌，岂不成了天下的笑话？你不必用激将法。你若是不退兵的话，就休怪我动手了。住手！我愿用我一命换取太孙一命。是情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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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万万不可！是情郎，不要管我！不要！孙贼，还天下的！石七郎，不可！不可！石七郎，石七郎，石七郎！好了，好啊！秦王有如此气魄，那我孙某必定说到做到。秦王，你便自行了断吧。石七郎不可！石七郎，石七郎，石七郎，别惊他了！石七郎，杀进去！石七哥，不可！不要，石七哥！不要！石七郎，石七郎，不要！秦王殿下，孙敬身边的是假太孙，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才是真正的太孙。你说什么？余孽，你不愿意救太孙也就罢了，何必使出如此阴谋诡计，想用一个假太孙来换名正言顺绞杀真太孙的机会？大都督，你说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是假太孙，那你又如何证明你抓到的就是真太孙呢？哼，太孙身上有先太子的印鉴，我是连人带印，一并从韩畅手中夺过来。你们若是怀疑的话，那也不用争论什么了，我一剑砍了他便是。住手！动手啊，大都督！大都督就不曾怀疑云长将军韩畅如此忠心耿耿的先太子旧臣，在你擒到太孙以后，为何没有拼死追踪，召集人马救回太孙呢？至于这先太子印鉴，云长将军为何又偏偏要放在这孩子身上？他难道不知道
一旦你得到此物，便能确认这孩子的身份无疑了吗？是这个。众将士，杀孙敬避封侯，赏黄金10000两。先带太孙走，留着他还有用。太孙，韩将军，没事，我来救你了，走。孙坚，你起兵弑君那日，可有想过会有一败涂地这一天？秦王殿下，此等逆贼，杀了便是。我英雄一世，我若是没有中毒的话，你们再多的人，也都不是我的对手。哼！无知小儿，你妄想取我人头，我是绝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嗯。这一对玉佩真是精致。我们两个一人一半，我会永远戴在身上的，不离不弃，永不分离。
大禹天泰元年，孙敬兵败潼关，自刎而亡。其妻魏国夫人及长子在逃亡路上被抓获。自此，孙敬谋逆之乱彻底平息。拖过去。来，这个鸽子怎么样了？校尉，怎么了？刚刚趁乱，有人将太孙劫走了，赶紧派人去追。是。齐王那边怎么办？我跟他说吧，你快去。好。韩英，辛苦你了，多亏有你才找到真正的太孙。如今孙敬已死，我们将太孙护送回朝，便大功告成。石七郎，有一件事情我必须向你坦白，我带来的那个太孙是假的。真太孙确实是孙敬劫持的那个孩子，我本来已经安排好了，派人趁乱找机会把真太孙给救下来，但是没想到被人抢先了一步，我们得赶紧想办法去把真太孙追回来。石七郎，起来，走，先忍一下，去救，石七郎，追不上了。这些人可以趁乱救走太孙，身手如此利索，八成是韩将军和他的部属。太孙的安全应该无虞。如何能确定是韩畅和他的部属？如果被不轨之徒劫走呢？你明知道我答应过萧妃要救下太孙，可刚才你拿一个假太孙去诈孙敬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即便他相信了，也可能会对真太孙不利？我自然想过。你知道有这么大的风险，你还要这么做？我心中已经反复衡量过了，有7、8成的把握，可以让孙敬相信，也可以救下太孙。7、8成，那剩下那2、3成呢？能救下太孙固然是最好的结果，如果中间有任何差池，那也是我办事不妥，与你无关。什么叫出了差池？是你办事不妥，与我无关。石七郎，有些话一定要我说出来吗？难道你心里不明白吗？你此番要真的把太孙带回京，朝中上下不会因此掀起一番腥风血雨吗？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想让陛下立太孙为储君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现在天下初定，人心浮动，朝野上下都能跟你一个想法吗？朝中宫中还经得起再一次祸起萧墙吗？哼！你如此深明大义，言辞有理，为何不事前与我商议？因为你知道，我一定不会答应什么。是，秦王殿下忠勇过人，早知道我刚才就不应该插手，就应该让你舍身取义，被天下人祝词称颂。等我以后路过的时候，一定会为殿下上2炷香的。小薇，这次的事儿都怪我，是我没能救护太孙。与你有什么关系？虽然我让你带人去救太孙，但怎么也想不到，暗处居然有人潜伏。那些人八成是韩将军和他的部属，你自然不是他们的对手。伤得怎么样？哦，我没事的，只是我听耳朵说，秦王当众给你发脾气，还跟你吵起来了。不要提他。孙敬走得匆忙，一把火就把书房全给烧了，东西呢也都烧了大半。
这些还是我带人在没有烧完的瓦砾底下搜到的。我终于知道，这朝中原来有人与孙敬暗中勾结，时时与他策应。但这些信中并没有落款，而且信里借用的是暗语，所以这个人我们暂时还找不到。十七郎，回到西长京之后，我们还是要提防一些。是啊。李逆攻下了潼关，派人急报回朝，还带回了孙敬的尸首。这帮朝臣在朝中吹捧他，又立下了不世之功。我这大哥也是难与之相争啊，只怕这东宫之位，还是要落到他李逆手上。有一位异人，一直想求见殿下，3番2次派人相请，我被纠缠不过，就见了他一面。他说他有妙计，能助殿下一臂之力。哦，此人自称姓柳，曾是崔乙的义子。我与他交谈一番，发现此人心机深沉，又曾是这样的身世。此人与崔家必是死敌，倒可一用。刘公子久仰了。殿下见笑了，谈何久仰？我如今只是一个飘零之人罢了。你既然是飘零之人，如何为本王效力？秦王如今收复潼关，大败孙敬，立下如此大的功劳，一旦回京，定会对东宫之位志在必得。殿下身为他的兄长，难道不觉得其事可危吗？还有我大哥居长呢，立嫡立长都轮不到他李逆。若是李逆娶了崔毅的独女，从此崔家军和镇西军一样，听从李逆的号令呢？到时候，即便是圣上，又能奈秦王何？别说殿下想要一争东宫，即便是想要做一个闲散的亲王，也无半分立锥之地了吧？李逆会娶崔氏独女？他们2人早有私情，不然殿下以为，凭什么就凭秦王一封书信，崔家军就能具体培元解围？凭什么秦王许诺给崔乙魏阳大将军的虚衔，崔乙就肯让出常州？凭什么镇西军就能和崔家军一同去攻打潼关？原来如此。殿下其实早就想好了吧？殿下是不是想派遣些人手，将秦王截杀在回京的路上？但殿下觉得，在万军护卫之中，若是要刺杀秦王，有几分把握？柳公子可有妙计啊？殿下不如出其不意，从崔林处下手。攻心为上，关心则乱。一旦他的心乱了，就必然会出纰漏。到时候，殿下便可趁此时机杀了秦王。计谋是好计谋，只是这实施起来有些棘手啊。殿下放心，我既献了这计策，定然会亲自率人马前往，为殿下效犬马之劳。不知事成之后，本王该如何谢柳公子？为殿下效劳，正是我心中所愿。我不求别的，只愿殿下拨一些人马，供我驱使。这都好几天了，秦王在关里，咱们驻扎在关外，按理来说也不远哈。这个秦王殿下也真是，他自己不来就算了，也不派个人过来。小伟，你说秦王殿下是不是真的生气了？你操那么多心干嘛？秦王生不生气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看啊，你之前跟秦王殿下那么好，那这次不就是因为太孙的事情
才生了嫌隙嘛。桃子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你平时没有这么啰嗦。我只是在想，秦王殿下该不会是病了吧？最近时气交替，忽冷忽热的。我可是听说，关里好多人最近都病了，连那个耳朵也感染风寒了。你要是心疼谢长耳，你自己给他送药去。不，我才不去呢。小伟，只要你一天不搭理秦王，我也绝对不会搭理那个耳朵的。我绝对不会搭理他的。耳朵，桃子，桃子，你终于来了。校尉怎么说？他还是那个样子，我都跟他说了半晌了，他连提都不愿意提到秦王。那这可怎么办？我来的时候，老鲍他们千叮万嘱啊，说一定要拜托你说和校尉和石七郎。你是不知道，石七郎现在心里憋着一团火，每天4更天不到就起来练剑，非得拉着我们一起。每天不是练剑就是练枪，再不然就是军营里操练阵法，我们实在是受不了。你跟我说这些也没用，小姐那边我也是一点法子都没有。哎，要不你让你们家秦王装个病呗？这样的话我也好跟小姐说，让她去探秦王的病。秦王要是肯装病，就不会每天4更天起来练剑了。那怎么办呀？老鲍，老鲍，怎么样？桃子怎么说呀？桃子给我出了一个主意，可是我觉得不妥。他要是不肯装病的话，那咱们就真的让他小病一场。那，你把这个给他，他吃了以后自然就病了。到时候我就跟小姐说，秦王病了，让他探他病去。这不妥吧？有什么不妥？哎，我觉得甚是妥当。老鲍，我说耳朵啊，你可不知道，石七郎昨天晚上拉着我巡营巡了半夜，今晨3更又把我叫起来，非让我陪着他练剑。这样的日子我一天也不想过了。你不去下药，我去下药。哎，老鲍，这样不行，万一……什么万一啊？他再不病2天，我就先疯了。他还是病2天吧，要不然我真疯了。哎，老鲍，老鲍。这个做个记号，掐过的是有药的，没掐过的是没药的，掐过的是有药的，没掐过的是没药的。石七郎，石七郎，练了半晌剑，饿了吧？我让厨房新做的，来，先吃点吧。厨房怎么会做这种西点？哎，孙记的厨子不是还活着吗？我让他做的呀，是他手艺。哎，你看这点心，做的又精巧又好看，尝尝吧。哎，你看，好吃。好吃。好吃吧？确实好吃。好吃吧？怎么了，老鲍？不舒服了？哇，味道真好啊！
咱们是兄弟，你居然坑我！哎呦！老爸，老爸，投毒这种事情，我可是斥候出身，你居然敢在我面前班门弄斧！你天天拉着我骑3更睡5更，不是练剑就是练枪，你居然还要换让我吃这个下药的点心！哎呦！我要跟你绝交！我要跟你绝交！哎呦！公子，真的要对校尉不利吗？这种毒药，接收人只肯给咱们1份，说是他们金属最珍贵的秘药，只要吃下去之后并无中毒之兆，如同生了重病一般，连最好的大夫也看不出来。若是不得解药的话，数日之后便会殒命。阿莹若不出事，李逆就不会乱；李逆不乱，就更无法杀了李逆，也无法劫走阿莹。去吧，小心行事。是。小姐，怎么了？我看看。早上起来就不舒服，现在头疼得很厉害。这么凉，肯定是发热了。原来是发热。老爸，怎么退步这么多？我以前就打不过你。再说了，我拉肚子拉了好几天了，人都虚脱了，你也不手下留情。哎呦，你这还来真的你这石七郎，石七郎，什么事？桃子来了，他说有急事要找你。不见。石七郎，他有急事啊。他能有什么急事？要是军中的事，就让他写了文书送到我们军中去。齐王殿下身为盟友，难道要见死不救吗？放开！齐王，什么事？我们家校尉病了，病得很严重。你们家校尉病了，你去找大夫，找我做什么？我自幼就给校尉号脉，深知他的体质。这一次真的病得太奇怪了，先是突然高烧不退，我给他施针喂药，都没有任何的效果。今天校尉已经昏睡不醒了，殿下，您快去看看他吧，我真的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奇怪的重病。你都看不好，那就更应该找大夫。你，齐王真是铁石心肠。旁的不说，我们崔家军总是振兴军的盟友吧？便是看在盟军之情，你也不能如此对待。你真是好狠的心！石七，桃子，桃子。我说你啊，怎么这么狠心啊？少在这里装模作样了，我还不知道你们玩什么花招吗？刚开始想要我生病，眼见不成，只好让他去生病，是吧？这次真的跟我没关系，我发誓。还是去看看吧，万一他真的病了。
你一定要挺住！我已经命人骑了快马，去报知大将军了。他一定会很快赶来的。你一定要挺住，小姐。石七郎，是我。月明星稀，如此良夜。哈哈，石七郎，走，一起巡营去。你最近不天天嚷嚷着要睡觉，让你巡营各种推脱不去，怎么今天这么主动啊？哎呀，今天晚上不一样了，我精神抖擞啊，我陪你去巡营啊，免得你干别的事情。我干什么别的事情了？哈哈，不干别的事情，那再好不过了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我今晚就陪你一个通宵，到某镇点兵。走吧，走走走走走，今天晚上咱们就把每一个角落仔仔细细的给他巡个遍。小姐，小姐，桃子，桃子，药好了。这是我按你的吩咐去附近大集镇药铺买的药材，然后我亲自蹲在炉子边看着熬的，时辰一点也没错。小姐，药来了，小姐，药给我。小姐，药来了，喝了就好了。小姐，小姐，我求你了，你张开嘴巴，咱们喝了药就好了。小姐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你喝口药吧，小姐。小姐，桃子，我这就去叫石七郎，这一次我就是拖也要把他拖过来。你别去，他就是个薄情寡性的人，你让他来做什么？不是的，他一定不知道何校尉病成这样。石七郎不是这样子的人。你在这儿帮我守着小姐，我现在去传令三军，严加防备。他现在病成这个样子，绝不能让外人知道，有机可乘。好。对了，等我回来以后，你就先走吧，以免误了军中典卯。不，我就在这里陪着你。你是镇西军中的人，万一大将军回来，看见小姐这个样子，我怕他会杀了你。公子，怎么样？青蛙还是没有出来。真是没有想到啊，李密居然是如此薄情寡义之人。阿英果然是看错了他。公子，校尉已经毒发3天了，今夜若是不服解药的话，等到天亮，即使服了药也会有所寿元。再等等。哎，石七郎，别走啊！这才4更呢，回去那么早做什么呀？所有营地都巡完了，不走留在这干什么呀？再巡一遍啊！不都说好了吗？我陪你到天明啊！我还有事。什么事儿啊？这经理派来的信我都还没看呢。哎呀，明天看不就完了吗？又不是什么急事儿。那我要睡觉去。哎，你前几天每天晚上怎么教训我的？不困，咱不困。你今天就是故意的是吧？哈哈哈，还真让你说对了，我就是故意的。行，那我们继续啊，继续，走，走，走。哼，拦不住我了吧？
如果等到天亮，只怕入账不易。这解药，去吧，先给阿英服下解药。是。桃子，秦王殿下来做什么？你们家校尉真的生病了吗？我们家校尉好得很，不劳殿下挂心了。他是不是真的生病了？当然没有了。殿下放尊重些，这是我们崔家军的营地。殿下要是再这样，我就要命人将殿下逐出去了。桃子，你和谁在外面说话？小姐，小姐，你慢点。来，我看看。我没事儿。把你气坏了吧？我真的很担心。阿英，你真的生病了？你哪里不舒服？现在好一些了吗？秦王请自重，只是小疾，不劳秦王费心了。桃子，哎，你先出去一下吧，我有些话，我想对秦王说。小姐，你才刚醒过来，我在这儿陪你吧。没事，放心吧。去吧。阿英，你心中恼恨我诓骗你，这些天我也想了许多。即便是重来一回，我还是会那样做。我不后悔自己的做法，因为我认为无论是真太孙还是假太孙，都不值得你拿自己的命去换。你现在病了，我们不要说这些了。前日我发高热、昏昏沉沉的时候，心里盼着你能来看我。人在生病的时候，总是很脆弱。我自幼丧母，身边也没有几个亲人。如今除了父亲，也就是你待我最亲了。当时我就在想，倘若你能来看我，那就证明我在你心里还是要比很多其他事、其他人要重要的。如果你来了，纵然生气，但是我可以把事情跟你分说清楚，这样下一次你也能明白我的心思。但是你没来，我知道你还是恼恨我的。我没有恼恨你，在我心里，你比任何一个人都重要。殿下就不要说这些昧着良心的话了。那我也跟你说几句我的心里话。我想告诉你，什么秦王，什么元帅，我都不稀罕。我只想完成萧妃娘娘的托付，然后再和你一起回到老兰关，去看天高云淡。石七郎，但是
是你回不去了。你的父亲是当今的天子，孙敬已死，天下大定。你的2位兄长就像豺狼虎豹一样，你放心把天下交到他们2人手中吗？我说过了，救回太孙，我会力劝陛下，立太孙为储君。太孙今年才几岁？太孙年幼，资质如何，天分如何？如果等他长大了是一个庸才，又如何能执掌天下呢？太孙是天下正统，理应继承皇位。况且他天资颇佳，也会有无数能臣辅佐他，日后必成大器。你认为你的2个哥哥会让太孙活到成年吗？你说来说去，你就是觉得我应该去成这个储位。没错，因为我认为你才是适合成为这个天下之主的人。你宽厚仁慈，心怀天下，你会怜悯百姓，你军功赫赫又善于掌兵，国朝2都是你收复的，天下叛乱也是你平定的。如果立你为太子，那朝中的大臣是不会反对的，朝中没了纷争，百姓也能过上好日子。石七郎，你会是一个当仁不让的好君主。如果将来你继位做皇帝，那未来的几10年都将是太平盛世。人各有志，有的人想权倾天下，而我只想信守承诺，等天下太平，和你一起去劳兰关戍卫边疆。倘若我不愿意跟你回劳兰关，人各有志，有的人想权倾天下，而我只想信守承诺，等天下太平，和你一起去劳兰关戍卫边疆。倘若我不愿意跟你回劳兰关呢？我知道我不能勉强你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能够同我一起，因为我心悦你。秦王，请回吧。我想说的话都已经说完。阿英，你走吧。既然我们都无法说服彼此，那就用一段时日，都好好想一想。等回忆碎了沉默，落在你心上的斑驳。那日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跟你说气话，但我明白你的心思。你是因为爱重我，才不愿意看到我用性命去换别人。如果那日我们楚清互换，我想我也会这么做。现在说这些又有什么意思？你快回去吧，不要耽误了军中颠忙。
爱上我，也要为你活着，沿着记忆的轮廓，等待是我的执着。如果爱记得为你守的承诺，颠覆了因果，我会为你爱着，心愿为了你割舍，一直等着你回应我。石七郎，我就知道你出关会往这边来，所以带着弟兄们来接应你来了。怎么样，够义气吧？哈哈，不像有些人，把自己兄弟都打晕了。先回去，父亲有埋伏。好嘞，这样。桃子，桃子，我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干果，给。怎么了？你连干果都不想吃了？不是不想吃干果，只是明天我就要和校尉一起随军撤走了。啊？怎么这么快？大将军得知校尉突然生了一场重病，他担心的不行，一定要亲自来接校尉。可他是节制两镇的大将军，要是贸然出现在潼关，怕是朝中会有什么误会。所以校尉说我们得赶紧撤回，途中也好遇上大将军。那我明天去送你。你别来了，校尉不开心。我不想让他看到镇西军中的人。我这就去跟石七郎说，让他跟校尉赔个不是。啊！你回来，什么都不知道，别瞎掺和。可是我不想和你分开。梦中未必丹青见，人间久别不成悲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家校尉说的，意思是，只要分别的够久，人就不会觉得悲伤了。我不这样认为，我只要跟你分开，我就会觉得悲伤。要是跟你分别久了，那我会很伤心的。
哎呀，这又何必呢？连送都不送一下，这会儿站在这儿看着空地发呆。哎，谁说我在看空地了？我在看两片山势。哼，现在看不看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啊，一会儿等你这心里空落落的，你就知道滋味了。哎，来，昨晚派出去的人有没有查到什么？好，这个树林里是有些痕迹，但看不出什么。那些人行事啊，还是非常谨慎。对了，会不会冲着崔小姐去的呀？我听说这个崔小姐病还没好利索呢，走的时候都坐着马车走的。你不去护送？不是冲着她，8成是冲着我来的。再说了，她被大军拱卫，她父亲又派了精兵来接应，她不会有事的。哼，我说你啊，就是死鸭子嘴硬，你不去追啊，将来一定会后悔的。哼，还是把心思放在正经事上。潼关已定，大军也该返京了。在看什么？我在看这天上有2只孤雁，一只向南，一只向北，好生可怜啊！不知道它们还能不能飞到一块儿。秦王奏请还朝，今日回京了。起初礼部还在议是否令百官交迎，秦王得知后给立辞了。不过今日满京城的女儿家全都涌到街头去看秦王率领大军凯旋而归，都盛传说秦王真是英勇无仇，威风凛凛呐。父亲想说什么便说吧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去见秦王殿下呀？3日以后。哦，为何是3日以后啊？婉娘在等一个人，等那个人到了，婉娘才可以去见秦王殿下。哎，豹哥啊，石七郎，今日闲来无事，咱们出城跑马去。不去。听说丰盈楼来了一批好酒，咱们喝酒去。不去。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自打回京的路上开始，就和变了一个人似的，整天闷闷不乐的，还摆了一张臭脸。怎么？谁惹你生气了？还是说谁给我们秦王殿下气受了？这个世上啊，一物降一物。你以为威猛无敌的秦王还没有人治得了他了吗？哎呀，你别和我打哑谜，说呀！别听他胡说八道。我胡说八道，总比有人这个心乱如麻、胡思乱想强吧？石七郎，顾小姐求见。秦王殿下。殿下。顾小姐客气了。奶娘，奶娘，坐。石七郎啊，你长大了。小郎君呢，已经变成了秦王。我一到京都啊，就听见城里人人都夸，说秦王好生威武，每个小娘子都想嫁与秦王。奶娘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我住到乡下已经好多年了，身子不好，也没人送我到城里来。这次啊，
多亏了顾小姐，不知怎么托人就寻到了我，问我想不想来看看你呀？我自然乐意呀。这次能见到17郎啊，我就算立刻死了，我也愿意呀。奶娘，别说这样的话。我高兴，我高兴。奶娘，既然来了，就留下来吧。这秦王府很大，你想住哪就住哪。好，好。哎呀，长大了，长大了。殿下，老人家歇惯了午觉，我刚刚已经服侍他睡下了。殿下放心吧。多谢顾小姐。些许小事，何足挂齿。奶娘年纪大了，我也曾派人寻访过她，可总是无功而返。我甚至以为再也见不到她老人家了。奶娘的亲生儿子十分不孝，我便没有给他金银，而是令李正好好责问他。奶娘家中贫寒，所以我以殿下的名义买了几亩良田，地契上写的都是奶娘的名字。这样以后她若是不想在府中常住，回乡间养老也是足够的。顾小姐，你真是个心善心细之人，谢谢你。对了，那买良田的银两，待会儿我命人送到府中去。殿下客气了。我自幼愚笨，实不相瞒，在家中也不受父母宠爱，所以但凡有人对我好一点点，我便十分感念。殿下与我有救命之恩，这样的大恩，婉娘无以为报，只能做一些力所能及的小事，只愿殿下常得欢颜，这样婉娘便十分高兴了。谢谢你。朝臣们都劝朕，要对崔乙也有所赏赐，还要我好好笼络笼络他们崔家。哼，他已经节制平凉、未央两府，我还怎么赏赐啊？再说了，他也没有儿子可以封爵，哎，到底有什么办法可以好好的笼络笼络他们崔家呢？父皇，儿臣心中倒有个想法。快说。听闻这崔乙只有一个女儿，而且是在军中长大的，并不逊于男儿。儿臣至今并未婚娶，不如父皇将这崔氏女赐婚给儿臣。如此一来，崔氏女就变成了父皇的儿媳，而崔乙就变成了儿臣的岳父。哪怕是将来让他退出东都，都是有可能的。好，这个法子好，很好。只是不知道这个崔氏女是什么样子啊？你说她从小在军中长大啊，是不是为人很粗鲁？若是容貌又丑陋，性情又粗鄙的话，哎呀，岂不是大大的委屈你了吗？儿臣是父皇的儿子，理应为父皇分忧，笼络崔家，以免君臣猜忌，这是儿臣应尽的本分。父皇放心，无论这崔氏女相貌如何，品性如何，儿臣都愿意娶了她，并且好好待她，从此让崔家对父皇忠心耿耿。莱儿，还是你最顾全大局呀。不过你放心，父皇以后呢，一定赐几个美姬给你当侧妃，不会让你白白的啊受这么大的委屈。放心吧，啊。父皇喝茶。好。您是说，朝中遣人来，说想将我嫁与齐王？哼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齐王什么东西啊？也想娶我女儿。皇帝果然是李逆他爹，
这父子二人一样，不知天高地厚。好了，不提那个不知好歹的混人。阿爹，我是想，既然朝中有人起了这样的心，那咱们不如将计就计，反将他们一军。哎呀，你的意思是？咱们大大方方的上书皇帝，就说想让我嫁给皇子，可以，但是要遵从我的意愿，要我自己从皇子中择人而嫁。那个李逆不知好歹，难道你还要嫁给他？我嫁不嫁给他是两说，但是既然朝中已经有人惦记上咱们崔家，那我们不如坦坦荡荡的行之以阳谋。你是说，只要我说从皇子中择一人而嫁，那就会有一场天大的热闹可以看。李逆这两个兄长还不知道会做出什么样的事情来，我倒要看看他们可以无耻到什么地步，我也要看看李逆会有什么反应。哎呀，这是你的终身大事，可不要赌气。阿爹，我没有赌气。如今因节制平凉、喂养，咱们崔家军又兵力强盛，朝中早有人坐立不安，视我们为一块肥肉，人人都想上来抢一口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不如先一招破局，让他们自己先打得头破血流。你可要想好了，这奏书一旦递上去，你未来的夫婿只能从3个皇子中挑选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最后的结果如何，未必真能如我们所愿。阿爹，其中的利害关系，女儿已经想清楚了。世事如棋局，这天下便是最大的一局。女儿想做那个执棋的人。秦王心中牵绊太多，无异于储君之位。女儿曾经与他一席长谈，但是收效甚微。既然他甘愿为一颗棋子，那女儿就算逼，也要把他逼成另外一个执棋的人。阿爹，我想赌这一把。陛下，崔乙奏书中说，是陛下示意，想将其女赐婚于齐王，确有此事吗？朕确实是派人去问了一下。陛下之意便是圣意，但是他身为臣子，竟然口出狂言，要为女儿在皇子中择婿，视当朝礼法为无物，还请陛下下旨申斥，以正朝风啊！没错，这个崔乙确实是太目中无人了。他以为皇室是菜市呀，想挑就挑。陛下，崔乙节制平凉、魏阳两府，又占据东都，朝中上下本就忧心他权势过大，无人辖制啊。陛下圣明，愿意选崔氏女为皇子妃。如今崔乙不过是婉言相求，为女儿择一皇子为婿。陛下不如应允，此举不费一兵一卒，便能收归崔家兵权，真是高明啊！朕也觉得这个法子不错。可是朕的儿子要娶他的女儿，那是他们崔家无上的荣光啊！怎么还能再上奏书说自己挑一个呢？陛下所言甚是，崔家无状，崔氏女怎堪为皇子妃呀？无人无状，陛下是君主，胸怀广阔，能容天下。崔家所为，陛下定然可以宽宥。先君后臣，天经地义，岂有臣子挑选皇子为婿的道理？你这是食古不化，不通辩理，你这是迂腐。你这样说，可对得起陛下，可对得起列祖列宗？你这是不懂礼数，你才不懂礼数，你忘了祖宗。多谢嫂嫂。二弟客气了，你们兄弟二人慢慢聊。
大哥真是娶了位好嫂嫂啊，臣弟羡慕不已。这一下朝二弟就赶到我府上，到底所谓何事？大哥，这次你务必要帮我呀！崔乙说要在我和李逆之间择婿，崔乙说是在皇子中间择婿。啊，我想大哥已经娶了王妃了，想必那崔小姐不愿意嫁过来做侧妃，所以我才想着，若是大哥能够帮我一把，我要是能够得到崔家助力的话，以后必定会全力相助大哥入主东宫的。大哥意下如何？二弟说的有理，这崔家小姐绝不能嫁给李逆。那就多谢大哥了。这位崔小姐，我服，五体投地，心悦诚服。你们说说，皇上要把崔小姐嫁给齐王，他多聪明啊！主动上书，说自己啊要在皇子中选一位，这不就明摆着吗？她要嫁给我们17郎啊！就是。哎，17郎，你总得向他表示表示吧？啊，得表示一下。要的。他只是说要从皇子里面选一个，又没说是我。哎，你就别嘴硬了，人家一个姑娘家，难道要指名道姓说嫁给你啊？她不想嫁给你，嫁给谁啊？啊，对啊，她不想嫁给你，她为什么要上这道奏书呢？对呀，是啊，石四郎，对，娶崔小姐，两全其美，是吧？虽然这个崔小姐呢，她平时为人确实有些厉害，是吧？但是呢，她是崔乙唯一一个女儿，那以后整个崔家军就是由她的夫婿来管辖。那咱们说这种好事儿，她能让给齐王吗？不能。对呀，不能。但是兄弟们，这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那个崔小姐对咱们17郎本来就颇有情分的。我觉得小裴将军说的特别对。哎，耳朵，这回你可是高兴坏了吧？啊，崔小姐嫁给我们17郎，这桃子姑娘自然就到我们王府中来了。到时候你们俩不也就双宿双飞了吗？双宿双飞啊！哎，17郎，崔小姐这嫁妆起码得有300台吧？得有。那咱们的聘礼也不能少了呀。是啊。哎，俺们村里的规矩啊，这聘礼得有一对大雁，是新郎官亲手射的。要不趁着天气好，俺们兄弟啊出城陪你射大雁去。哎，对，那要是17郎自己没射着，那大雁让我们射下来了，算不算？当然不能算了，不是说了吗？要新郎亲手射的。哎呀，当然得算了，我们是17郎兄弟，是家人，家人射的为什么不算？不能算，能算，不能算，能算，我说不能算，不能算，就是不能算，不能算。哎呀，别吵了，别吵了。哎，别争了。我说跟你算。17郎，新郎官你别走呀。什么时候射大雁去？俺们兄弟好准备弓箭。公子，公子，你说阿英上这道奏书是什么意思？大概是她并不想嫁给齐王，所以才婉言谢绝。因为她只想嫁给李逆。阿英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对她一片痴心，她难道一点也看不到？公子，萧伟他其实……他一定是因为我接了结说的兵，所以才恨我。恨就恨吧，反正只要我和他在一起，我慢慢劝他，他迟早会回心转意的。我和阿莹要去的地方，山清水秀，
阿莹一定会喜欢的。我和她就在那儿，过着逍遥又自在的生活。阿莹喜欢吃的点心，你都准备好了吗？只要我和阿莹到了那儿，就再也没有人打扰我和阿莹了。石七郎，石七郎，有喜讯啊！什么喜讯啊，让你这么高兴？崔小姐派人来了，约你到城外相见。我就说嘛，崔小姐肯定是找你来商量这个定亲的事儿。你们俩啊，情投意合，此番崔小姐又主动上书皇帝，哎，人家一姑娘家能做到这一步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不管你们俩以前怎么吵架赌气，这回见了面啊，你可千万要和好如初啊，赶紧把人家娶回家来。哎，石七郎，你怎么了？他若是选我，自不必见。既然约见，只怕事有不协。六幽园还是那么美啊。阿莹，当日在潼关，你让我们各自想一想。大将军上了奏书，我原以为你是不愿意嫁给齐王的，才被迫上那道奏书。世事如棋局，无一人能独善其身。父亲只有我这么一个女儿，难免会遭人觊觎。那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心里自然是愿意的。那你那两个兄长会乐见其成吗？我说过，我无意与东宫楚围。我会寻回太孙，让父皇立太孙为储君。兄长他们就再无指望。你觉得你那两个兄长会甘心让太孙被立为储君吗？如果太孙一旦入主东宫，他能活过1年半载吗？有我在，我就一定能保太孙在东宫平安。就算你可以在朝中处处保护太孙，可是你能担保就万无一失吗？你是秦王，又手握兵权，到时候你的2位兄长告陷你和太孙谋朝篡位，你又如何自辩？难道你为了清白就自恃兵权？那太孙又有谁来保护呢？就算你可以带着太孙回到劳兰关，可你那糊涂的父皇被人挑唆之后一指令下，命你自裁，到时候你是遵旨还是不遵旨？等你陷入绝地，那太孙又如何保全？石七郎，这一局真龙我已经处处替你谋算过了，皆是死局。我要你自己入主东宫，你才能有条活路。我不相信这是我唯一的活路。你能不能不要把人心想得这么险恶？那过一段时间，殿下也许自己就会发现，人心到底有多复杂，到底有多险恶。所以你今日约我前来，就为了告诉我这些？不错。你喜欢我吗？有一天，我遇到一个人，他特别有本事，还非常聪明。我从来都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人。
虽然第一次见面我们就大打出手，第二次见面我就把他踹到井里去了，但是那个时候我就知道我是喜欢他的。虽然我从来都没有喜欢过一个人，也不知道喜欢别人到底是什么滋味，但是我心里很肯定，我是喜欢他的。无论他是劳兰关的17郎，还是秦王殿下，无论他是贩夫走卒，还是皇孙太子，我就是喜欢他而已。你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你，但为什么不能嫁给我呢？殿下回去吧，也许过段时间，殿下就会明白，不是秦王想回到劳兰关做17郎，就可以回到劳兰关做17郎，而是秦王殿下不能不做东宫太子。如果我不做太子，你是不是就不愿意嫁给我？如果我说是呢？殿下心里会不会好过一些？17郎要是娶了崔小姐，那就会留在京都，那你应该也会一起留在京都了吧？那可不一定啊。是为什么不一定？那崔小姐都留在京都了，你还能去哪？也许我们家大将军不愿意把我们家小姐嫁给你们秦王呢。那不可能，你们大将军不都已经上了奏书了，让你们崔小姐自己选一个皇子，这不摆明着他一定会选17郎来做夫婿吗？而且他们今天约定见面，不就是为了商量婚事吗？哎，奇怪，我们家小姐跟你们秦王商议婚事，这跟我们俩有什么关系？桃子，干嘛？我喜欢你，我想一直跟你在一起。你愿意吗？我嘛，这是怎么了？啊？你们家秦王怎么突然骑马离去了？小姐还在那儿呢。如果忘了流年萤火，等回忆碎了沉默。小姐，你刚刚跟秦王到底说了什么呀？怎么突然就不欢而散了？什么意思啊？他不是来找你商议婚事的吗？怎么的？难不成他还不想娶你了？他只是不愿意做太子，但是他不明白，如果他不做太子，他就有可能连自己的性命都保全不了，还如何娶我呢？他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明明那么喜欢你，喜欢到连自己的命都可以不要，这难不成让他做太子比要他的命更难吗？你看，4时有序，风雨无晴，这天都要黑了，偏偏又下起雨来，这行路的人该有多艰难？我们曾承诺过，
从此爱上我，也要为你活着，沿着记忆的轮廓，等待是我的执着。如果还记得为你守的承诺，也不了一梦，会为你爱着。那不是秦王殿下吗？这么一大早的，殿下怎么从城外驰来？殿下看上去竟有几分失魂落魄的样子，也不知道是出了什么事。殿下，殿下，信王府出事了。怎么了？信王府昨夜走水，信王妃轰了。什么？此事当真？千真万确。怪不得信王府竟然会突然走水，我可怜的嫂嫂连同所有的婢女仆人一个都没跑出来，全部葬身火海。原来是有人故意纵火。我们安插在信王府的内线，竟竟无一人逃出来，觉得此事蹊跷，费了好一番功夫才探出来。王妃的院子似乎有些不对，当天的救火也有所拖延，此事定然是故意纵火，绝非意外走水。只是不知是什么人做的。真没想到，信王府后面这么大一片院子都被烧成了白地，王妃和满院子的丫鬟仆役就没一个人逃出来。不对。什么不对？王府是有规制的。信王府是从前老街王府旧宅修整而来，梁柱用的都是金丝楠木，木质十分坚硬，连金丝楠木都烧成了焦炭。旁边院墙的砖，却一点都没有熏黑。昨晚还下雨，信王府却救火不及，这种种都不对。石七郎，那你的意思是？一定是纵火，或是浇了油，或是用了助燃之物，否则不可能这么短时间内连金丝楠木都烧成了焦炭。既然是纵火，那么大嫂的死就另有隐情。能在王妃后院纵火，又能操纵仆役，恰巧前2日我还去求大哥，让他帮我求娶崔氏女。哼，还能会是谁？殿下是说，此事是信王所为？我这大哥竟敢烧死自己的结发妻，他这明显就是冲着崔乙上书择婿一事来的。如此一来，他定是也要争一争这位崔氏女，不会再帮我了。殿下，这不正是咱们的机会？你说的对啊！如果让父皇知道的话，大哥就不能求娶崔氏女，我的胜算就更大了。殿下英明。我相信过2天，三弟也会对此事起疑，到时候我可得好好的帮一帮我这位三弟。毕竟当年他对大嫂的感情可是最深厚，他最是敬爱大嫂。如果让他知道是大哥害了大嫂的话，他一定会奏报父皇，父皇就一定会彻查到底，到时候我大哥就倒大霉了。这个信王好狠呢！你觉得是信王下的手？除了他还能有谁？真没想到，他居然会杀死自己的结发妻子。那可是天家，父子相残，手足互枪，就算杀死结发妻子，也不算什么新鲜事儿。阿爹，我想去西长京。你去西长京做什么？信王杀发妻，就是想娶我。那我都要看看，他跟这个齐王又会如何相争。你其实是要看看
秦王会如何吧。小姐，咱们今日又要去秦王府看望奶娘啊。崔乙上书，要替女儿从皇子中择婿。这道奏书十分古怪。那古怪在哪里？我曾经见过这道奏书的抄录原文。若崔乙上书是想将女儿嫁给秦王，那必然是另外一番措辞，文字间也可以有所暗示，但偏偏没有。若崔乙上这道奏书不是想将女儿嫁给秦王，那这其中可能就有另一番打算了。所以小姐今日才要到秦王府去。今晨看着秦王进城，似乎淋了一夜的雨。他是一个飞扬洒脱的人，几乎从来不曾有过这副模样。想来是遇到了极大的变故，这变故或许与崔家那封奏书有关。十七郎，我暗中追查下来，发现信王府并没有什么异样，特别是菜油、麻油、干柴、木炭等物，和往日的用量没有什么不同。而且我也查了历年历月信王府在油铺还有炭铺等处的账目，对着厨房还有柴房进行了清查，都没有什么不对。照说没有助燃之物，怎么会烧成那样？这也太奇怪了。是啊，我也查了府中的仆役，查来查去也没有发现什么蛛丝马迹。十七郎，看婉娘给你带什么来了？奶娘，您怎么来了？你下次要来，派人来叫我一声，我过去便是。这几步路啊，我还走得动。婉娘特意去香积寺啊，求了一部住持大师亲手抄写的心经，据说供在往生人的牌位前，最是能积福消业、积攒功德。今日特意送来，让你供在刘娘娘灵前。谢谢。奶娘，我帮您插吧，您小心火烛烫到手。啊！怎么了？刚刚我没留神，不小心将绣像烫了个洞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这可真是我的罪过呀！没事，一个小孔洞而已，顾小姐不必自责。这可是刘娘娘的绣像，都怪我不谨慎。小姐，既然烫坏了一个小洞，把它补上不就行了？你那么心灵手巧，上次那柄白丸扇被我不小心弄脏了，你就在上面绣了一只蝴蝶，可精致可美了，一点都看不出来。殿下，就让我把绣像请下来，好好织补一番吧。十七郎啊，你快点把它摘下来，让婉娘在这儿织补了。那就麻烦顾小姐了。殿下何出此言？婉娘只是亡羊补牢罢了。殿下，韩将军，该喝药了。谢殿下。韩将军身上的伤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其实，自从救出殿下那一刻呀，我便觉得这些伤早就无碍了。我也没想到还能再见到韩将军。当时我被孙静掳去的时候，我就想，
死也要死得有气节，不能丢了我们李家子弟的脸面。没想到还能获救。那日救下太孙后，我们走投无路，幸得秦王手下寻到并告知萧妃娘娘，娘娘让我们在这里暂住些时日。京中形势复杂，崔家携兵权自重，威势一如之前的孙敬。陛下虽是太孙的叔父，但身边却也有小人，兴王、齐王都是金上的亲生儿子，他们会如何看待殿下？还都暧昧未明。此处可还住得惯？私塾里每日进出的孩子多，咱们藏在这里啊，不会引人注意。这里很好，昨日听到读书声，觉得甚是心安。一直听说私塾，如今到了这里才知道，私塾原来是这样啊。殿下喜欢读书，这是好事。我想多读书，多学本事，这样母妃见到我的时候才会觉得欢喜。我比之前长高了，也要比之前多学一些学问。都怪我不谨慎，这种丝绸最是易燃，香头碰上去就烧坏一个洞，连里面的金线都烧断了。这种真金线一触上去，断了就缩成小小一颗，又不像丝线可以重新接起来，只能整根抽出来重新绣。怪不得你让我命人去拿这种金线，没想到小小的一捆，掂起来这么重。丝衣处取来的金线乃是上好的金线，自然分量十足。说起来，先帝几年前曾下令，天下人尽穿绣金衣，诸人自然不敢违令，所以他们就把金箔贴在丝绸上，这些就不算绣金衣，而是贴金衣，也不算违令了。近几年来，京中很是流行呢。殿下，你刚说这种丝绸最是易燃。是呀。那若是很多很多丝绸放在一起，岂不是犹如油坊一般易燃？那是自然。我听说京中绸缎铺子的库房外都砌了高墙，以大缸囤水，就怕左邻右舍走水了，那可真就付之一炬，抢都抢不回来了。殿下，你怎么了？你刚还说京都里都穿贴金衣，都在丝绸上贴金。对啊，虽然只是薄薄一层金箔，但贴上去光滑灿烂，十分好看呢。真金线一碰到火就会缩小成一颗，那么真金箔同样是这个道理。殿下，你在想什么？没什么。顾小姐，我突然想起一桩要紧事，要与裴元说，先告辞了。十七郎，从西王府后院
挖出来的泥土里面怎么会有小金珠呢？去查一查，信王府里近日有没有大量采办贴金绸缎？贴金绸缎？还有，信王那些亲信们，也都给我查一查，有没有同样采办贴金绸缎？好。公子，密探来报，校尉只带了一队人马，往西长京这边来了。他要进京？看着也不像，行得很慢，倒像是在等什么。他是在等李逆吗？他一片痴心，李逆怕是要辜负了。李逆这个人，真是迂腐。事到如今也不敢对阿莹说一句：“我想娶你。”信王、齐王，又是个什么东西，也敢肖像阿莹？公子，要不要出手教训一下他们？不必打草惊蛇。是。阿莹既然从洛阳出来，也是好事，起码脱离了崔家军的大队。否则，我们难以下手。已经派了人暗中跟着校尉，选一个好的时机，再偷偷布下迷阵，不能让崔颖轻易察觉。明白。全部都查清楚了，确实就是信王想害王妃。信王以才艺为由，命人将大量的贴金绸缎送入了王妃的厢房，纵火助燃。而且走水的那天晚上，也是他们故意耽搁救火。其中还有一人招供说，他们在王妃还有丫鬟仆役的食物中投下了迷药，所以那天晚上所有人都没有醒来，全部被活活的烧死灭口。李娟，李娟，他怎能如此狠毒？他怎能如此狠毒？大嫂跟了他这么多年，也算患难夫妻。现在虽然是人证、物证、口供都有了，就差迷药的出处还没有聚到人证。这个信王确实是令人齿寒。但是十七郎，你真的打算在陛下面前告发他吗？等王妃去世后，只有大嫂关心我、呵护我。她死得如此冤屈，我一定要在陛下面前替她讨个公道。陛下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平身。谢陛下。秦王呢？陛下，秦王说有要紧军务，一早就出城了，赶不及朝会，让臣给您告假。哼，成天军务的，就好像他一个人有事儿似的。陛下，崔乙上书愿将女儿嫁给皇子，臣以为此事宜早早定夺。这总不好去问崔乙，齐王跟秦王到底要把女儿嫁给哪一个？陛下，信王新官，信王也可以迎娶崔氏。卿说的有道理啊。陛下，信王妃刚刚允了不多时日，儿臣真的没有心思续弦。信王真是有情有义之人呐。有情有义之人，又怎会行谋害结发之妻、灭绝人伦之事呢？
信王先是给信王妃和伺候王妃的人下了迷药，又在王妃屋子里堆满了绸缎助燃，故意纵火，假装走水，活活烧死了信王妃和满院子的人。你血口喷人！林毅，你胡说什么呀？陛下，人证物证一应俱全，儿臣今日一早出城就是为了追查此事。运送绸缎入府的人和下迷药的信王亲信皆已被我捉拿，信王亲信数人的口供连同人证物证已经一起送往了大理寺。陛下，他血口喷人呐！儿臣没有，儿臣真的没有干过这些事情啊！父皇，请为我做主啊！那些人证都是你府中之人，不少是父皇指派，从小跟着你的人。俊儿啊！父皇，儿臣真的没有啊！你为什么要做出这种事来？为什么？儿臣是遭人陷害啊！父皇，要为我做主啊！是王妃，多么孝顺的一个孩子啊！儿臣是遭人陷害啊！父皇，要为我做主！他能摆出那么多人来陷害你，其中还有那么多人都是你的心腹，你以为父皇傻呀？陛下，信王此行悖逆人伦，谋害结发妻子之事，请陛下严惩。请陛下严惩。父皇，把这个逆子拖下去，关在信王府里。不许出府门半步，让他日日夜夜为信王妃念经祈福，消除他做的业债。父皇，儿臣没有啊，儿臣没有，要为儿臣做主，儿臣真的没有。父皇，儿臣没有啊，儿臣没有。要为儿臣做主，父皇，儿臣真的没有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万万没有想到，大哥竟然能对嫂子下毒手。夫妻打架，兄弟争田产，在我们乡下也没少见过。谁知道在这京城？有人竟然会为了争权夺势杀了自己的婆娘，也太不是东西了吧！嫂子刚嫁过来时，王府里就我最不受人待见。她知道我自幼丧母，一直对我很好。如此心地善良的一个人，大哥也能下得了手。来西上京之前，还想着这京都热闹，好多见见世面，谁知见了这么多事情。还不如不来呢。哎呀，现在好怀念劳南关那个破土堆啊！那个时候，咱们兄弟们整天苦哈哈的，也没什么钱，就连吃口那个白面饼子，大家都要争来抢去的，可日子过得快活呀。是啊，那个时候。真心快活。石七郎，这京都人心叵测。你说过，将来咱们要回劳兰关，咱们什么时候回去啊？还有事情没了，待一一了之，咱便回去。再也不用理会这京都中的勾心斗角了。走吧。也许过段时间，殿下就会明白，不是秦王想回到劳兰关做十七郎，就可以回到劳兰关做十七郎，
而是秦王殿下不能不做东宫太子。十七郎，桃子传信了，说崔小姐等着，乐娥园相见。十七郎，仵作我已经找来了，军中山宴毒的医士我也叫来了。真的要开棺吗？开棺。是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奇怪，人去哪儿了？小姐，这么早你去哪儿了？桃子，你去告诉谢长儿，如果秦王怒冲冲的要出门，或者有别的冲动之举，马上就来告诉你。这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没有，就是以防万一。好，我这就去。莴笋干是奶娘的儿子郑武郎送来的，给莴笋干禁毒的是张二郎，已经被拿到。张二郎原是信王府管家的儿子，其供认说，因郑武郎曾听其母说起，殿下喜欢吃此物，于是就买通郑武郎在赌场的朋友王四，撺掇郑武郎将莴笋干送到府中来巴结殿下。张二郎供认，郑武郎并不知道莴笋干有毒。但已经被信王府的人杀了灭口，尸首扔在河里。万年县衙门正在打捞尸首。这一大早怎么眼皮就跳呢？也不知道是主凶还是主吉。唉，都怪那个奶娘的，一把年纪了，还嘴馋吃什么包子？你吃什么包子嘛？要不就能把李妮给毒死了，一了百了了。哎，秦王殿下，等我，我开，闪开！殿下，殿下，大事不好了！殿下，你慌什么？你快说！秦王殿下，带着人杀进来了！什么？杀害大嫂还不够，你竟敢往我府里投毒！你怎么血口喷人？你怎么胡说八道的你？让开！你想干什么呀？你不要以为你将奶娘儿子灭口，我就追查不到。是你让人在他儿子带来的莴笋干里下毒，是你害死我奶娘。这胡说八道，你怎么信口雌黄呢？我害你奶娘干什么？我因为你想毒死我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我们有真凭实据，我们不如去朝中，当着陛下还有百官的面讨个公道啊！殿下，公道？他谋害信王妃，杀害这么多无辜的人，才幽禁几日就被赦免。哪还有公道？让开！殿下，殿下，请勿冲动行事啊！殿下，信王要毒害您，咱们在陛下还有百官面前，必然要让他给咱个交代。但是如果你一剑杀了他，
朝中法度何在呀，殿下？本来一切都是铁证如山的事情，如果你杀了他，就成了你之过呀。殿下，你如果杀了他，陛下会怎么处置你？更会恨我们，为何没有拦住殿下呀？石七郎，为了镇西军，你要冷静啊！石七郎。东东，东东，父皇救我！你让开！父皇快救我！父皇！哎呦，君儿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秦王他要杀了我呀！陛下，怎么？秦王在宫门外叩请觐见。啊！父皇，你看到了吗？他不依不饶，追进宫来，这想杀了我！父皇，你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不许秦王进来，让他跪在那御殿前，没有朕的旨意，不许起来。是，多谢父皇，多谢父皇。父皇，小姐，耳朵传信说，小裴将军当真拦下了秦王，但如今秦王还是想闯进宫去。小裴将军正在苦苦劝阻呢，不过好在裴健大将军已经带着人前往宫门口了，想必无论如何，秦王也能够被拦下，不至于拿着剑进宫。看来这次他是真的伤心坏了。小姐，你是怎么知道叫小裴将军说那番话，他就一定能劝得住秦王呢？那个人呐，最是重情重义了。到了悲痛欲绝之时，他定会不顾惜自己的一切。但是裴元还有镇西军中的同袍，他一定会顾惜。只要告诉他，若是杀了信王，皇帝定然会拿裴元还有镇西军出气，他就会冷静下来。小姐，你真的是最懂秦王的人了。事到如今，就算懂得，又能怎么样？原来奶娘不是突发疾病，而是中毒。信王是想毒害秦王，没想到误中覆辙。天哪！奶娘倒下去的时候就在我面前，可把我吓坏了。小姐好险啊！那毒不就下在莴笋干中吗？你差点就吃了那个有毒的孢子。是啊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我也许就被毒死了。小姐，这实在是太危险了，以后你就别再去见秦王了吧。俗话说，富贵险中求，我怎么能因此就不再见秦王殿下呢？说得好，不愧是我的女儿。父亲，请坐。你都知道了。听说早先秦王拿住了人证物证，就亲自到信王府上去了。幸好小裴将军去得及时，信王才进了宫。这正是秦王率直的地方，也是他吃大亏的地方。明明是信王给他下毒，但陛下却偏爱信王，自然会袒护信王。秦王此举十分不智啊。父亲的意思是，秦王他就该视之以弱。如果我早就知道的话，我一定会教他。先拿到了人证物证，就直奔宫去，跪在陛下面前哭诉，就说他不敢相信信王为了争夺储君之位给他下毒，但又不能不信。
只求陛下能够看在父子一场，免去他的王爵，发配到边疆保命，而只字不提追究信王之事，陛下一定会心感内疚。这满朝的文武大臣，我还有裴宪，包括边疆那位崔大将军，自然会帮他，狠狠地定死那个信王。秦王定不会有此番作为。是啊，这好好的一盘棋，明明可以打一个泼天大劫，甚至可以将信王连根拔除，可是他却率性而为，弄成了现在这个僵局。眼下父亲打算怎么做？我们做臣子的，看见秦王被迫害，自然不能袖手旁观。秦王十分看重他的那位乳母，自然十分伤心。他的那位乳母是你给找回来的，他见到你的时候必然感怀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劝劝他，要保重自己的身子。女儿明白，婉娘已经准备好了祭品，一会儿就去秦王府祭奠。万万没想到，我这位大哥运气还是不够好，竟然只是毒死了秦王乳母。殿下，咱们这谋划其实已经成了一半。这余下的一半呢，我还得去好好劝一劝我这位惊魂未定的大哥，让他再加把劲儿。顾小姐，秦王殿下未在府中，殿下进宫去了，还未回来。无妨，我是来祭奠奶娘的。殿下，既然不进宫，咱们就回府吧。你一天没吃东西了。方才信王府里那番话，谁教你？我自己想的呗。是崔小姐特意教我说的，她说只有这样说才能拦得住你。而且我也问她，为什么不自己和你说？她说你并不想见她，而且这话她说你也未必肯听，所以必须我来说。石七郎，其实一开始我对崔小姐也颇有成见，但是旁观日久之后，我发现她确实有过人之处，思虑周到，而且处处为你打算。最难得的就是她不骄矜居功。石七郎，你们俩两情相悦，其实挺般配的。什么？裴京的意思是要流放信王，是吧？陛下，这也是臣的意思啊。那可是朕的儿子呀！就算是所谓的人证物证是真的，是信王要给秦王下毒，可是李逆也没死啊，为什么要将信王削去王爵，还要流放啊？陛下，秦王也是您的儿子，况且秦王收复了两京，功在社稷，而那信王呢，谋害信王妃，此事举朝皆知，却未受到严惩。刚刚被赦免放出，就要谋害手足，这种泯灭人伦、罪大恶极之人，难道陛下您还要执意罔顾国法，去偏袒维护他吗？顾卿，没那么严重，没那么严重，这只不过是他们哥俩闹点义气而已。那个秦王不是也用剑砍伤了信王吗？再说了，他这个气也出了，为什么就不能放过他的哥哥？那可是他的亲哥哥呀！陛下，裴卿，为何行此大礼？陛下，秦王自领镇西军秦王，收复两京，有大功于社稷，可竟是谋害他的人却毫发无损，逍遥法外。难道日后任何人都可以
谋害有功之臣吗？在镇西军中，凡同袍蒙冤，自我而下，必为其鸣不平。这是镇西军命迫所在。陛下徇私枉法，宜偏袒信王，那臣只好率领镇西军，奉秦王远离朝中，以保全秦王性命。陛下，倘若陛下不肯流放信王，以正国法，那臣也只好率领中书省诸臣辞去中书之职。顾卿、裴卿，何至于此？何至于此呢？这难道就不能放信王一条生路呢？陛下，那信王先是谋害发妻，又谋害手足，已经犯下了十不赦之大罪。如今削去王爵，流放他，已经是放他一条生路了。我的俊儿啊，你怎么受得了流放之苦啊？臣告退。两位，且等等，且等等。流放也行，但是要流放多远呢？依照我朝律例，削去王爵，流放3000里，至极北碎叶之地。不能再近一点吗？这过几天就是董皇后的忌日，能不能让信王随朕一块儿去祭拜他的母后？到时候我会让秦王也去，让信王当着他的面给他赔罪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能不能流放1000里，到琼州，行吗？陛下，这董皇后并非是秦王的生母啊，秦王的生母乃是刘贤妃，之前追封生母之事已经委屈了秦王，如今再让她去祭祀，恐怕不妥呀。当初朕呢，就应该也追封刘氏为后，真不应该去赌那一时之气。这样吧，到时先祭祀董皇后，然后再祭祀刘贤妃。我把信王给叫来，在刘贤妃的灵位之前，向秦王赔罪。这样总可以了吧？倘若这信王能够在刘贤妃的灵位之前赔罪，那么流放1000里去琼州，这也是陛下全权爱子之心了。只是这责罚可不能再减了。两位爱卿的意思，我都听明白了。朕知道，朕以后再也不能回护他了。小姐，大将军那边传信说，接受那边派了一队人马跟着柳成风进了中原腹地。后来大将军继续追查，发现这队人马进了冀州附近以后就失踪了，想必是藏匿起来了。副帅行到何处了？离荆州不远。带上一队人马，咱们北上迎一迎副帅，以免这些些弱人会暗中使坏。好。父皇，儿臣是被冤枉的，儿臣居然还要被流放，这是儿臣的命啊！父皇，俊儿，朕与故相商议了很久，他才同意，从流放3000里改成流放1000里。琼州那地方也还好，就是要防着点瘴气啊。就不能不流放吗？儿臣舍不得你，怕是儿臣一去，就再也不能活着回来见您了。俊儿，父皇，俊
俊儿，我真舍不得你，真没有办法，这要顾及朝中群臣，舍不得，舍不得，真舍不得，舍不得你，真舍不得你，真舍不得你。父皇，多保重。找的什么破地儿啊！马车也进不来，骑马也不行。殿下都在策划谋朝篡位之事，又怎么能不在此机密之地相商？柳成风，胡说什么呢？暗中收买禁军，企图谋朝篡位的是我大哥，我并无弑父之意。只要我两位兄弟一死，皇位自然是我的。是啊，殿下只是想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不过你放心，我等一定会令殿下心想事成。毕竟我和殿下都不想让李密再活着。帮我转告部落首领，只要你们能够帮我成功登上太子之位，那么盲河以北的燕州和涿州，我全都会依约割给结束，绝不食言。石七郎，既然说了是去祭祀董皇后和我母妃，还会让信王在我母妃灵前赔罪。你放心，我不会闹事的。石七郎，信王马上就要被削爵流放，这已经是最重的惩处了。今日是我奶娘出殡的日子，我会让老鲍他们一起假装我还在队列里，等出了城，我就先去送我奶娘出殡，然后再去行礼。这样不大好吧？如果让别人知道的话，出城按惯例都坐车，我在不在车里，谁会知道呢？行了，回去吧，别让你阿爹担心。是。那各位兄弟，注意安全，保重。一会儿在刘贤妃的灵前，就妥妥当当的给秦王赔个礼，别再闹出什么意见来了啊！父皇，我知道了。镇定些，时辰还早呢。
结束人。 这些都是接说人，你回去告诉裴元，让他带队堵上胡家。我去引开他们，你先赶回去。是，快。是。发现有些不对，我觉得也有些不对，偏偏跟着皇帝老儿出来，不让咱们带兵器，大家伙放警惕些。有刺客！ 这是出了什么事了？父皇谋叛！皇上！父皇有儿臣护驾，有儿臣护驾呢！有刺客！护驾！抓李密！没想到接收人竟然派出吴洛身边最精干的神剑队。不是咱们今日，能否赶到西长境？传令，亲卫骑重装换马，与我等急行。亲卫骑重装换马，立刻及时。是。 护驾呀！护驾！护驾！皇上，护驾！车是空的，秦王不在。俊儿，这刺客怎么叫你殿下呀？啊！父皇！皇上！ 既然不肯杀秦王，就由我来代劳吧。谁让我生在这帝王家的？这些刺客都是你找来的？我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你竟然要流放我呀！你禅位于我，你退位去西内待着，好好的去做太上皇可好啊？
君儿，你这是要造反吗？信王弑君谋反，护驾！好你个李来，我竟然没有看出你是如此吃里扒外的货色，给我杀了秦王！我赏黄金万两，封官户口。君儿，你这是要造反呐！你竟然要杀自己的亲弟弟！陛下，先躲躲吧。你个吃里扒外的货色！不要挣扎了，大哥，你去死吧！才是那个搬弄是非、渔翁得利之人呐！我这么多年来如此相信你，谁让我们生在帝王家的？怎么样？我没事，石七郎。石七郎，怎么样？我没事。二哥，怎么样？父皇呢？啊！秦王与信王一起谋逆，护卫陛下，给我杀了秦王！
快撤！老四，你护着石青阳先走，我来殿后。老人河水18弯，第一弯就是迎松滩，迎松滩里鱼儿飞，比不上
老蓝河水18弯，第2弯就是那鲫鱼潭。鲫鱼潭里汪洋的庄园，比不上姑娘大腿开。第3弯就是那金沙滩，金沙滩好金沙，关姑娘她的金钗，姑娘她将金钗戴。第4弯就是那明月潭，明月潭里映明月，明月好似姑娘的脸，我路过姑娘家门前。老蓝河水18弯，第5弯就是那西湖滩。西湖滩里水可寒呐，将士齐征战。老蓝河水18弯，第6弯就是那苏堤滩，苏堤滩里马蹄儿疾呀，多谢中间何时还？射死他！射呀！射呀！射呀！快射呀！快射！
上啊！想你们杀的，我把黄河一脉全都给你们结束！杀！老三，起来，你起来！快请！幸亏你来了，救了朕这一回。护卫陛下，陛下上马！哎，崔大将军，你不能走。十七郎，十七郎，我来了，星星，我来了，你看看我，十七郎。十七郎，哥，你说话，哥。带你回家了，我马上带你回家了，哥，你说话呀，哥，带你回家，带你回老郎关了，哥。十七郎，你醒醒！十七郎，十七郎。
兰姑娘的眸儿美，老兰河水18弯，第2弯就是那。老兰河水18弯，第1弯就是那银松滩。银松滩里鱼儿飞，比不上姑娘的眸儿美。老兰河水18弯，第2弯就是那鲫鱼潭。鲫鱼潭里黄羊儿撞啊，比不上姑娘大推开了窗。第3弯就是那金沙滩，金沙滩里淘金沙，还给姑娘她打金钗，姑娘她将金钗戴。第4弯就是那明月潭，明月潭映明月，明月好似姑娘的脸。我路过姑娘家门前，老兰河水18弯，第5弯就是那西湖滩。西湖滩里水车岸呐，将士齐征战。老兰河水18弯，第6弯就是那苏堤滩。苏堤滩里马蹄儿疾呀，我写弓箭何时还？捉我战袍，战士久久，沙场千寻力旋风口。持我刀剑，如连毛毛，勇击万里，踏破地球。我好生难过。我知道。大家说好了，待到结葭归田，就回三里冢赵家村。可是他们都死了。老婆，跟我打了这么多年仗，大的、小的，险象环生，他都没事。他总说我们这些老兵游子上天不熟，上天不熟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石七郎。我13岁入了军中后，是老鲍教我如何在沙漠里寻水，如何在绝境里求生，怎么烤虫子吃，怎么做一个好纸猴。
是百年一遇的人才，他还常常说可惜我是一个皇室贵胄，学了这一身本事也无用之处。还好你没事，不然的话，只怕我会跟小姐一样，每天忧心如焚，只想守着你。但是老包他们死了，我好后悔啊！如果我当时还能再跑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，他们就不会死，他们就不会死，他们就不会死，不会死，不会死，不会死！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！好了，好了，不是你的错，不是你的错，不是你的错，不要这样。你跟秦王真的都是拼了命去救他们的，真的不是你的错，真的。不是你的错，不是你的错。
小姐，齐王不见了。别的本事没有，闹他个天翻地覆指不是，再拿手不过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赵二哥，兄弟。沈新郎，我们都商量好了，等以后老了不打仗了，我们呀都从劳兰关回三里松。你要是闲了，就来看我们吧。来看我们，来看我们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干杯！当天空不再蔚蓝，当夜幕不再黑暗。当夕阳当红绒妆，当欢声慢慢消散，当故事不再流转，当年轮一点一点变淡，当过往早已消失在离别里，当汪洋已不再浩瀚，你还会记得吗？会忘了那些荣耀吗？还会记得吗？还思念这片故乡吗？也许你也会时而想起。
都不信什么神佛，也从来不许愿。但是那几天，你昏迷不醒的时候，太医说你这次伤得太重了，有可能再也醒不过来。那个时候，我想去跪拜这世间所有的神佛，虔诚的许愿。你曾经说，奶娘说过，如果有什么心愿，就放一只竹蜻蜓，等竹蜻蜓落地的时候，心愿就可以实现了。这些竹蜻蜓，都是你在昏迷不醒的时候，我在你床前想的。石七郎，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为了我，再傻的事情你都愿意做。我也是这样，为了你，什么傻事，我也都是愿意的。我知道你心里很难过，但是我们只有好好活着，活下去，才能知道他们为什么而死。只有活着，才有希望，才能救更多的人。